喂，那个怎么搞的呀？怎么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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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等一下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妈妈说她明天上不了舞蹈课了，刚才脚扭了一下。有没有事啊？有没有事啊？什么意思？喂，在学校啊？那去学校医院教务处看了没？叫爸爸带你去妈妈医院在啊。京都，爸爸在京都。那我回去吧。你先去那个叫志远去学校接你去看医生，听到没有？baby，妈妈现在去机场，然后大概12点多会到家。老公，辛苦你帮我照顾米粒咯。我跟你说，吃完副食品的1到1.5个小时，她一定要喝奶，大概就是这样的循环，每4个钟头循环一次。因为我先生后面要工作，所以我会考虑到说，如果我现在消耗他太多体力，那他开始工作的时候，他会变得状态很不好。他当然很愿意带米粒，他也不会带得不好，因为他也有时候是比我细心。但问题是，你就是会把他折腾得够呛啊，因为我们两个带都很累了。就是说晚上那个航班要候补，所以我去看一下什么情况。好，你觉得如果我今天不回去，你们在家的话有问题吗，米粒？你不回来没问题，有啥问题啊？没啥问题，还行。你现在睡着呢，还挺好的。好，好吧，拜拜。还是妈妈留在台北陪你。嗯，要不要？没关系啊。为什么回去比较好吧？我觉得儿子很乖，儿子会说：“妈妈，你还是回去看妹妹好，妹妹太小。”大家都知道她现在是需要被保护的。为什么回去比较好吧？我去机场了啊。现在看起来位置怎么样？超瘦，还是文章好？卖到比较便宜。刚过来，你帮我寄张票，我可以在洗手间里。Hello。Hello， 怎么了？落地了？对啊，顺利落地，迅速拿到行李。哎，米粒呢？米粒刚洗完澡。洗发啦，正擦嘛。他身上那个红疹子，你有看一下吗？我没看到，你一会儿看一下。他今天闹吗？还行，有点闹。那没闹那个什么。米粒，妈妈回来了。米粒，妈妈在家里哦。